再来录一段这个杂病的部分长的一节啊，咳嗽随汗利这一节是上下或者上中下。先是看这个诗曰嗽发于肺，但是不专属。当然这个其实身体的牵扯到其他的，其实这个归类法啊，到这个归类法类的，其实现代的科学所有的其他的学到目前为止，它是属于把我们难的这些真理是归类中，说牛顿律发展到相对论，发展到量子力、量子，当然这些高深的前沿，但是它也只是归类性，它不是一个解释性，它不能够有些这个前沿边界的问题没有突破，到底是相对论描述它不是一个力，还是说就像量子力学是一个力，再一个在这个描述更不要说认知很多现象的，所以我们现在说中的力，它是一个什么？它是一个，它是可以慢慢的去扩展科学发展，慢慢的在认知生命变得向前，所以其实该用生命科学更大的概念，科学界去或者是也去纠结传统医学、现代医学，其实都应该叫生命科学，要涵盖在这个里面，然后再去它的出发点，就像看一个叶写的那个，我们应该就是视角更高的来，科学本身就应该涵盖包括这个生理病本的生理功，或同时该什么要包含其他的，也就是说客观的物质的唯物的，这也要关注心理心的这个层面是不脱不了，而且这两者将来是越来越多但是这个过程抱着一种结果导向，健康的目的是人是健康的目的，而不是去研究疾病产生了这么多个越来越多的，但实际上这些问题为我们的多了，好像这个健康问题，现在人类的寿命的增加不是因为了病和这个健康所以我们健康的是什么本身？所以你看这个古人的定义为他定义了4种，现在我们说的可能咳嗽，我们这个水饮结呢，实际上就是一种痛一样是关节痛。这个黄汗今天还有一个特点就是在这个过去的在
或者就叫就医。那么他由于当时的限制是没有办法去，而今天我们在不管是学院派还是派，如果是学中医的，大家都应该明白，更多的不是定，而是要去解决人这个根本，人的这个主要矛盾，正常的生存，延长到他的生存质量，解决他的病痛，这个才是。那么它定义它不专属于脏六腑，感受克邪，皆能治咳。所以然者，邪气上逆，肝与肺为气动，发生为知其源，察脉息，谓之调。就是说，《内经》说的五脏六腑，当然就连五脏六腑的定义，很多人也是在发挥。比如说，他认为五脏六腑、六脏六腑或者几脏几腑，我纠结这些东西，把其他的所谓的器官我们现代人的这个现在把解剖的意义上或者生理上分了8大系统或者更多的系统拿来定义，拿来做什么？就刚才说，它的意义在哪？当然你可以作为一个的分支，我们可以有限制的去办法去再扩大化的来。说胰腺到底算不算一个脏胰腺和脾，像中医说的五脏里面的，有的人认为它就是现实当中，既然有了解剖，再去纠结，就现代科学的这个它对消化的一些它，但实际上中医的调节的思路，它对这个解剖的这个详细了就好，治疗就减弱是吧？它显然不是医学本身在发展，生命科学。第二条，肺咳，肺咳，脉短而涩，这是归类。当然这种归类科不科学、合不合理，大家带着性的验证的看的思维来看他说假令忽而涩之受风邪颈短涩受寒邪，硕短而涩受热邪，极短而涩受燥邪，乳短而涩软短而涩受湿邪，是肺咳之因也。其状则喘息有甚者，或血就是吐的那个唾沫带血了，或者甚至就是他说什么风寒热燥湿让你肺咳。好，3条，心咳，脉大而散，假令浮大而散的，紧大而散的，硕大而散的热邪，极大而散的燥邪，短大而散此心咳之因也。其状则心痛，头中结结如梗，甚者痹就是当然这个痹有的人认为痛，现在这次这个病毒有的不痛的吞刀子一样。上前一段时间的2阳我也觉得没有第一还是有。好，下一个是干咳，肝脏和脉弦而涩。假令浮弦的浮弦而涩的是风邪，弦紧而涩的寒邪，弦缩而涩的热邪，弦急而涩的燥邪，弦软而涩的湿邪，也是这个思路此干咳，其状则两胁下痛，甚而不可。却下满这个却和这个邪应该是可能是有所指的区别，但是仍然大概率还是肋骨或者再往下一点，当然我没具体好，脾咳他说软而涩，脉就是脾脉湿脉，他说服软而涩，沉软而涩，
硕软而软燥邪，齿软而湿邪。那么脾咳之应，他说其状右邪相，这是右邪。右邪我们如果说按照解剖来讲，它跟肝脏有关，啊，脾脏是在左边呢，啊，如果是胰腺的话，它也在我们的后背。所以他说隐背正者动者而举，而且这种所谓的右症状，它和内脏的联系有时候是很明确，但是有时候模糊的。这一点是，比如说这个的时候，肝本身它也一开始它不会引起肝癌的这个痛，一般都是要严重了是吧？然后肝脏的侵袭到它外面的包膜组，按照现代的生理的侵犯到神经，它内脏里面是没有神经啊，要么它就膨胀了，要么就是癌细胞出来侵犯到了痛的问题。同样这个脾也是一样，甚至你脾破裂了，有的人不见得是痛，这里的带着死汗这些问题。肾咳他说沉而软，刚才是软而涩，这回是沉而软。那么他说假定沉咸而软的沉紧而软的寒邪，硕而软的热邪，沉急而软的燥邪。啊，滞就是一种那个涩脉可能更严重。实际上我们的后面教科书的所谓的脉经的28部脉里面啊，我们可以想象，那其受湿邪，那么他说此正咳之因，其状肩背相应而肩背都会不痛了这个情况就是大家有过这个经历是这个病毒它就有这么正者和咸，这个咸是肾液是一种从这次咳嗽大家有没有这个可能咳着咳着，就我这次2阳很明显，咳2声马上就有一口我们现在理解应该就是痰和咸并称，这个咸他就认为可能本身这个粘液它可能我的理解就咽喉或者就是气管上段产生的排出来的东西，但是应该就是痰相关的，就是按照我们现在理解生病理的逻辑的话，不大可能是食管里出就是那种稀的那种痰。所以说当然有的人是非要理解它是肾里面，但是你肾怎么从还是肺本身气管本身当然有的人说唾就是唾，刚才不是说唾血吗？甚至可以唾血吗？那个唾肯定是气管的东西，食管里往外反东西了，那就是像反流胃酸一样的了。那他觉得咸反流出来的东西是吧？呕出来的、血出来的，这是和有关。好，7肺咳不已，大肠慢与肺同，其状咳而已始，就是说他咳着甚至把大便都咳。所以他说心咳不小肠，慢与心同，其状则咳而使气，气与咳湿也，就是说这个咳的时候这个使气就放屁了。那么干咳肝胆脉同，状呕汁就是呕胆汁我们说这个苦。其实脾咳的他说胃是一样，他如果呕呢肠虫，就这个又呕出肠虫一般在前面我们讲的在厥阴经不回，当然这里肠虫一虫好，肾咳的膀胱，那么它就是尿了是吧？咳的尿出来。久咳不已宜三焦，他说脉随症望则饮食了，到三焦了，那么就是你看按照今天理解，它虚了之后不应该移肾吗？他这里说三焦，
所以它就是并不严这个角度啊。好，13咳而有饮的，不得卧啊，这个饮肺里面也哈，要么就是肺里面非常多，甚至就是胸腔里面说的肺的外面的脏膜，这个和这个胸膜之间，是吧？腔里面产生了胸水了，所以他咳不得卧，没办法躺平，或者气急肺，是吧？此为实咳，不能言，言则气短，此为虚。就是说啊，能说话的这是实咳，连气虚的说不了话、气短的是虚。病多端，治法各异，到数半端。下面几端了。好，咳其脉弦的，此为水，用石枣汤。这石枣汤的原花甘水大戟，全部都是导致运泄的，快速拉肚子、排水，里面身体的水像开一个水龙头一样大量的放水的，具体的写了念了啊，然后快利周之阳，大量的拉了肚子，那个药肯定有了。今天是极少见到今天的很多办法，包括脱解症，从这个水症的话，西医也它的利药的，甚至有直接穿刺放水的，现在是占据主。当然，这个方法，我们先来看，是不非得这么做。我的原始点医灌肠姜粉，姜粉灌到肠胃，然后姜粉把这个姜粉调到水打成浆糊当然要细一点，200目以上，100目的姜粉要打成膏状，打成浆糊状，肚子上反复的按摩的同时这个不一定是它这个是前胸背这些位置，让这个热能是刚才说的喝下去，让这个热的这个药物或者是灌肠，小便系统排，大便排或身体自我调节功能生来解。当然我说的现在应用的可能只能是自己亲近的想办法，此之外可能西医的高之五咳而气逆，喉中作水鸡声，水鸡声就是水鸡应该就是青蛙这种尖锐的喉的喉头水肿的一种，那就是喉头这种情况射干麻黄，所以这个射干麻黄汤急救咽喉的是有效，射按下细心3两3两就是45克往上。关于这个带的这个量，这个说了汉代这个16两大概的重量，就在240到250间，被取15克。右七味以水1斗2升，100毫升所以这个射干麻黄汤在这里是非常，当然益气这次这个甚至清肺排毒汤里面这个成分4个方剂组成嘛，射干麻。16条，咳逆上气而且是唾痰，时不时的唾，但坐不得，是痰饮肺部，唾
它就是衰竭呀、或者就是这个是一种肺的衰竭，或者有的心肺。他这里说造假而疏呢就是油，这个油然后抹在上面，又一味墨汁或沫而入大枣膏和它。枣膏就是把大枣熬成这个膏，熬烂了，熬烂乎了，把枣核掉，这个膏和这个汤把它化开了下这个，所以这个造假的作用就很，它就是治疗这种痰饮射在肺。好，17条，咳而脉浮的后破麻，那肯定就比麻黄用了，但是同时他认为这种咳所以麻黄、石膏、杏儿、麻杏石甘汤、麻杏石，同时用了半夏、厚朴、化痰理气的，然后又位置这个肺的用治疗。啊，8条，咳而脉沉的脉沉认为是寒嘛，刚才说了好多寒有关，他用泽七汤泽七就是泽七这个药。那么现在的七汤是什么？指什么？泽七这个药我用，那么它呢是一味大戟七全草入药。全草入药的话，它的性味是微寒，到这个可以行水消肿、化痰，所以它的主治就是水气痰饮、咳喘、疟疾这其他的。最早的记载呢是神农本热，大腹水气，四肢面目，脏腑气不足。这个地方半夏子参真的先在网上探究这个，该说它是有的传，但是至于它是不是上古的神，现在只能是上古的，可以说是有，确实这个时候的这个描述和偏我们认知的这个东西是有在本草这个历史上是有过这种问题，所以这个子参到底是，比如说我们现在能不能用丹参？丹参是丹参，但应该是另外一种，不能就也应用，要大家让自己对在患者身上是要前提认知的这个前提，而且现在我们认的它是，所以这个真的这个，比如说紫参和这种就是接着大家一定要做够未知的这个，但是这个泽七，刚才提到泽七，又提到这个紫，其实可以说是确实你一直用的药可能几十味药就够了。那么像这种要应用之前，再去讲，遇到这种不认识的方子、不认识的药，相信下功夫，这才是
要刚才说的子参，查了一下，现在有几种看法，也有茜草科，要去一样，坏了再用啊，这个是我的认知哈，当然别人可能对不起了。方法，当然你看这个下面有一个在《金要略》里面它记载的，把子参呢是做紫碗，当然做紫碗的那就好像说的啊，但是这个地方应该说真的可能性高啊。我从那我们现在就望文生义，就认为这个紫参是吧，是跟丹参呐、这种色的啊，那么它的作用可能就是活血，或者理解咳咳嗽的这个或者通。下一条，咳而上气，咳而上气，上气就是气往外走，上走，咽喉脉数的脉门冬，脉门冬汤呢，脉门冬7升，7升就是1400毫升体积的脉门冬，拌一下甘草儿，大枣小2升出6升，去止温服3服，夜3服，6回24小时6次，上气了，气往上走，变的这个麦门冬啊、人参、甘草剂、大枣，拌一下在里面，针对这个咽喉不它本身。20条，合力依袭，依稀就是依着靠着啊，就是说这个喘气儿都站不稳，站不起来的，而且不得卧，也躺不平，脉浮的小青龙汤。刚才那些严重青龙，看一看这次的小青龙很有咱们大陆地区颗粒方便，当然味道不是太，香味很重啊。好，21条呢是耳而胸满，正寒脉数，正寒脉数，咽干不可，时出薄唾，腥臭，就是腥臭的唾，薄唾的腥臭味的痰，这个实际上就是肺炎的后期了，是吧？这种正常，久久吐，那会儿没办法呀，到晚来的很晚了才来啊，如米粥做，此为肺痈。后来的那个啊，就像那个米或者稀米或者浓的米粥啊，错了，肺炎肺痈就后面大叶性治好的话，排出来大量的桔梗汤、桔梗甘草，那就这个汤就能够啊，由于这个肺痈已经破了，我们让它的其实这个桔梗它，那你说有多大的补益呢？其实朝鲜族把我们的这就是个凉菜呀、拌菜呀、但是我觉得凉拌化湿的作用，加工成一片熟制了以后，的效果。22条，咳而气喘，目如脱状，就是这个眼睛都咳喘到突了，肺压高了，脉浮大的，此为肺胀，液脾加半小青龙加石膏汤，月碧月碧加半夏汤，的麻黄类的汤，麻黄6高半斤，甘草半夏半升是一样，小青龙
23咳而气逆，是气逆，而且喘鸣，响，是吧？刚才说声。那么破涩，胸满而胀，破堵塞的胸满胀，全是指的一身面目浮肿了，而且鼻出清涕，闻香臭，此为肺胀，停利大早泄肺。这个例子建议到，但是这里要讲，一定要熬令黄，捣完担子，大枣归药，大枣泻肺汤。这个葶苈子它由于水泻肺止，所以他说它是弹子打弹弓的那个子弹大，就是相当于，如果说相当于的话，解我们的手指头。当然你说那人的手指头差异很大呀，如果我个儿大的话，我那个弹丸就大；个儿小的话，我的弹丸就小。中不溜吧，大家个中嘛，像我们说的玩的那个弹珠，玻璃弹珠的那个中等的，也不最小的，也不最大的，中等大小的。右二味以水，先煮大枣取2升，枣那葶苈子，这个葶苈子倒了的，再给它炖服吃1次，来解决这个肺胀面目都浮肿。所以其实这个食枣汤的替代方案就是这个葶苈子丸，相对来说安全一点，但是效果好。24条，是咳非咳，或多咸沫，其人不可，或很多的咸沫，咔咔咔那个大口大口的咸粘稠的像胶水一样的，但粘不叽的那种感觉。其人不可不知道渴，肺冷，干草感，甚至有的瘴，感染了瘴的。25，咳而唾痰涎不止，上面一样，但是咽到口渴，而且呢其脉浮细而缩的，此为肺痿了炙甘草汤里面就有一部分阴液被消耗的那种，被消耗了到口。阴被消耗了，他这里说甘草肺之脉门东半升，它的人地黄1斤，阿胶2两，人参2两，大枣3，用9味以水以酒7升，水8升，先煮8味取3升，取辣椒阳尽，温服1升的成分。但同时要看到甘之生姜甘草合上来记。这个桂枝法是清安卢氏医学，吴崇汉教授在60年。好，26条就是这个隐病了。那么我们今天就把这个咳病讲完吧，下次我们就分成4份，或者是看2份还是3份来。到这个开讲，大家看的是